距离投票日不到十天，民进党台中县长候选人刘兆豪15号选择从台东的最南端达仁乡进行扫街拜票的行程，亲自的向每一位乡亲来恳托，争取县民的支持。选战进入最后阶段，刘兆豪全力冲刺，特别到南回各乡镇进行扫街拜票，争取民众的支持。刘兆豪扫街车队15号从台东达仁乡森永部落出发，沿着南回县扫街拜票，上午行经安素、南田、南兴、上午、大鸟、嘉金林、大竹、大溪等部落，紧接着下午陆续前往立秋、金伦、香兰、嘉兰、华园，与当地民众问好。很多民众在车队经过时特地从家里出来给刘兆豪支持鼓励。刘兆豪表示，自己担任立委以来丰富的中央历练与深耕台东服务乡亲的经验，自己绝对是最适合的县长人选，带领台东迈向新的里程碑。记者潘俊伟，达仁乡报道。